立正，站立，请坐。哎，各位同心的同学，大家好哈！我第一届毕业的啦，啊，所以咱大家拢是同学啦哈。OK， 啊，今仔日我来讲这张这个农场管理哈。那么我要讲的就有这十项啦哈：远景、加保果、黄金果、槟榔、镇榆树，这个是我今嘛改做三月樱啦哈。等下我会秀图片给大家看，红莲果。啊，甲即个树的树木要哪移植，病虫害安怎防治，啊，风灾安怎处理哈？啊，甲即个嫁接工具、甲自动喷灌的喷头啊，野趣，啊，我等下一人一人来甲大家说明了哈。首先，咱来讲即个农业哈，在咱台湾早期就是阮阿公、阮爸爸因迄代哈，拢是农民啊。那么农民实在真辛苦，咱早期吼，国民党政府来跟咱讲，咱以农立国啦，啊用农业的这个资源来补助工业，但是即马自己三十年来工业发展了足迅速的吼，即个大头家生意人拢赚到钱，但是煞把咱农民放袂记。哦，这真可惜了哈！这咱以后民政府起来哈，爱扭转这个情形，哦，爱让大家平均的富足哈，唔通一寡资源拢下伫特定的人士监管。我要讲一个故事，讲以前咱饲猪哈，早期种捡迄个厨余哈，咧喷啦哈。哦，啊那么。这国民党哦，因这个官员吼、哦，卫生局这人，啊想要收红包，我来给你检查，嗯，你用这个食无卫生，来开罚单，啊无你就爱事先爱送红包，伊就袂来给你检查。啊，即马改用饲料食，伊就来讲，嗯，你这袂使，我验看卖，你这可能有迄个抗生素哦，袂使哦。反正就是要找工找房，要甲你收红包就对了。第三组来，看这饲猪的农友，他会坐伫遐纳凉，伫遐舒温。我你即摆用啥物食？无呢？我即摆拢一工拢摕500块，叫因看要食啥，甲你去食。即马只英明哦，我看因定，逐工英明赶一个鸟仔遛鸟，哦，啊袂下回去，迄咱一工拢500块，拄啊一个月了13500，即马拢起1000后者，1400五，1400五，平均头500块嘛，哦，台湾人一寡安尼辛辛苦苦赚的，诶钱缴税金。补助因遐人，啊，咱农民较好个讲有6000啦，啊，一般个人是3000块尔，差距哪会遮大？人工都变倒转来哈，咱个拢要头20000块，啊，若因哦，若毋是台湾公民没有，哦，所以大家要紧去清洗咱个台湾公民身份证哈。所以我过来讲一个，农民甲水。是息息相关，若无水就无农民啊，就免种植啊。但是即句话嘛唔对呢，人以色列偌先进，以色列拢沙漠嘛，但是咱因水吼、哦，靠迄个加利利湖，大概供应65%尔，但是剩的呢，因用海水淡化，但是加利利湖实在水也不够用啊。但是因的水果一部分，差不多75%水果回收，哦，回收利用，安尼对因来讲，就唔免看天食饭安尼。啊，咱台湾号称讲，迄、那个一年了有3-4千公里的这个降雨量，
以色列一年较落200mm，啊那安尼算咱八八风灾吼，落去两天，那不三天啦，落到要2000mm，拄啊用十年的量。照讲台湾的水是上丰富的嘛，那么是安怎出來？不是到风灾也无来，就变干旱在咧旱灾。哦，像今年五六月，大家咧抢水无？我那风灾来，就阁变做水灾。颠倒以色列，也无咧做水灾。啊，你讲因旱灾嘛，嘛无听你讲旱灾，人因俭俭啊用，好好啊利用水，因的落水率干那5%尔。咱的落水率偌济？啊，30%。咱一年才要漏掉6座的这个石门水库的水量，平均每一分钟差不多流失差不多150万吨。那么台湾吼，要安怎来向这个以色列学习吼？这是需要咱好好来研究吼。一个沙漠的国家无咧欠水，咱一年就人个10倍量的人咧欠水，啊，这就是这个政府无灵。那么人因就是水费。咱真就是讲，这15年来，咱台湾的水一度拢10块无起价，这就是哪里的政治人物为着要骗选票，吼，无要用这个使用者付费这个精神来好啊控制咱的水，无咱的水安尼，大家安尼想讲啊，都俗俗安尼，打咧乌白用，放咧乌流，吼，那么。咱台湾水，你敢若一度10块，台湾人就袂去研究要安怎，把这个落水率降低，使用率提升，或者回收率提升，吼、哦。人以色列，伊发展到全世界，这个控制水啦，吼，也是制水，因海水淡化这个制造的技术是全世界第一名，全世界。那要讲要做海水淡化的技术，也是整场输出，第一个考虑的就是找以色列。好、哦，那么以色列就是因伫迄个所在，因为着要省水，所以因发展真侪农业灌溉用的一挂喷头。哦，这个做喷头哈、哦，台湾进了90%的农民，还佫用淹的啦。讲阴掺水，哦，这是较落伍的做法啦，哦，较浪费水的这个用水的方式，因为你为掺头要淹到掺尾，这水一直咧渗透落去。啊，你若自动灌溉，靠公路直接送水，电脑讲即区爱喷水啊，直接就喷到现场。啊，若像即款的喷头是，一粒会当喷直径15公尺。啊，伊这靠压力啦，哈，靠莫大压力。那么这较细粒的，这差不多直径6米，哦，一边喷啥物，这边喷啥物，啊是喷圆的，哦。啊，这是这因以色列无咧用哦，哈，这个嘛15米的，这因无咧用，因拢用微喷管，这个喷大概只有45公分，哦，一边45公分，一边45公分。就是讲，伊即丛植物要食的根的范围，伊较有喷落去。啊，那恁咱台湾这15米喷去，啊，你一丛种伫遮，啊，伫比方5米遐去种一丛，但是喷种中只空空吼，遮拢咧发臭。啊，但是臭毋是啥物歹物件吼，臭伊会保持这个表土，伊会把这个咱的表土揪掉，落雨来袂直接撞击到。头，这头，这头若撞击喷起来，大水迄落火一热时就变有水咧流，就流去海去啊。咱的表土国土流失就是安尼，好 ，OK。我即马照这个顺序来讲啦，哈 ，OK。这就是我的迄、那个
园艺园啊哈，我甲台糖做四加三，四点三公顷，这是园区的道路。好，原则上这个草啊，那阮爸爸啊，阮阿公迄代吼，看到草啊，敢那看到原住人，欲去之而后快吼、哦。啊，到阮这代吼，第一我也较平淡啦，第二我有遵照这个农改场的这个，因甲阮教讲，爱草生栽培法，草生栽培法，真侪水果吼，你若好草啊甲果树共生，生出来水果足好食。因为呢，这个草啊下骹有比足侪昆虫、微生物，吼、哦，即个益菌吼，拢、哦、伫这草。啊，你若甲除杂草侪，通通死光了。吼、哦，啊，若无这个草啊做伊的这个隐蔽所吼，伊无地皮，吼、哦，连咪到迄个青蛙啦，啥物会食去啊嘛？吼、哦、，OK， 我即个同款吼。即、哦这个就是我头拄咧讲的迄个三月樱吼。哦即夏天做茂盛，啊，若冬天伊叶啊就落了去啊。哦，即个我的园树啊，哼，哦，草啊真侪嘛，有爬有在爬在顶啊。其实，那果树这个园啊吼，就是爱注意这个顶啊，莫要爬过来去顶悬去，覆盖树啊，让伊无光合作用，安尼伊会又吸死，啊，被闷死了。啊，这个是。一个北大武山，一个南大武山啊，这可能相片都变了哈。啊，这有椰子树哈、哦，这就是南国风味。阮伫这个大山坡，我拢讲这叫做大山坡啦，因为阮屏东唔捌咧欠水，因为屏东因为有这个中央山脉吼、哦，涵养足侪水的。啊，因为这个所在的山啊较陡峭，所以无啥物森林铁路通去撮树啊甲运落来。哦，阿里山就是撮了过头的。日本时代找因找到这个吼、哦、四五尺高者，人腰迄粒头腰留咧，留咧过薄硬，啊找即摆迄丛树啊足大个嘛，所以边啊空空因着去补种一些小树吼、哦。那么伊这薄个叫做二代木，二代木若有够大棵，佫撮掉，佫薄个叫做三代木吼、哦。但是国民党政府来吼、哦，连吼、哦、对连根拔起，迄根拗开。都变七六平，就变迄落艺术品的桌啊！哦，迄一拢几十万、十几万安尼，所以利润真好，大家七三五。尤其宋楚瑜做省长迄阵，山地遐开发足侪，啥物产业道路，讲为着要让农民生产物件好运输，吼、哦。宋楚瑜做省长了过，我较开始有听着讲咧土石流，无我做囡仔，我毋捌听着讲有啥物咧土石流。因为迄阵咧开这个路的时候，所挖的土就直接甲堵于这个山坎内，啊，伊若落大雨，遐绝对就冲出来啊，就遐土石流就安尼造出来哈。好、哦哦，这三月因中茂盛的状况。来，我今物讲这个加保国的树状葡萄，伊堪鸟巴啦，堪这个莲雾港科的，弄个做桃金娘科。哦，伊这开的花，那等有风大吼、哦，这是为头部才着一直生到尾流去啊吼、哦。啊，这结实的状况，啊，你看伊这褪壳哦吼，伊这树干、干鸟把它同款拢会褪壳。迄阵差不多十年前，有六间电视台来到采访，啊，中视来翕这个专辑。我来讲，我介绍人咧种菇啊，生菜瓜。啊！我种了把它生葡萄，好、哦。哎、欸，你们看伊这叶啊，吼，伊这树叶吼，你甲挽落甲做做，甲片要把它味啊，嘿，你肯定要把它共去的。哦，啊，这若做行道树，真好，就是讲，吼、哦，你若甲种几撮，拢唔免整理，伊自然就会发甲安尼圆圆啦。伊这树形很好管理，阁无啥物病虫害。我种二到今年应该第二十九年啊，毋捌咧除药啊。吼、哦，全世界同好种的两个水果，第一就是树葡萄，即我个人的哈，我个人的看法啦哈。
因为你看政治19年唔免除油啊。哦，啊，你看这伊这火就有成冷雾的火，哦，放大你来放大看，冷雾嘛是稀有的干生果，大部分水果拢生伫迄个尾溜嘛，末端，乃至莲藕、山啊，哦，迄拢生伫末端，都干呐。冷雾加这个树葡萄哈、哦，生伫这个树干呐，哦，这稀有干生果。啊，这叫做两代同堂，这阿咧开花阿咧结果啊，这个特别成熟啊。哦，啊，这三代同堂哈、啊，这开花啊，这青的果啊，这成熟的果变乌啊，变乌你无看到乌影就开青呢？迄变乌也歹食咧，我第一届唔知道，我第一届种哦，我这无心插柳柳成荫啊，就去迄、那个。较早阮高雄也无劳工花市，但是伫迄个大通百货公司头前有一个体育场。每年诶，啥物十月份光辉十月份吼、哦，就有一个十天诶，即个农特产品特卖会，啊，伫家己农企所诶一个人提起啊买仔啊，遮悬呢，喷啊面起来遮悬，六休150块，29年前，即马来加乘以4倍，安尼一丛超过600块。真的台币，啊，我讲我买10几张。那么第十天伊就敲我，用判者我要转去啊，我还佫300张吼，啊，就半价卖你，一张80块就好啊，拄啊24000，我落地啊讲有哦，总价买，戆戆买，煞戆戆种，煞戆戆钓啦，即马一个差不多十年到啊，我就叫阮爸爸讲，啊，你著甲种哦。看看吼，啊，卖迄个打死伊，卖迄个草啊砍死落啊！啊，一天我转去顺龙啊，奇怪呢，啊，阮家也无饲羊啊，啊，附近倒个计拢无人饲羊啊，啊，太全羊啊屎，远看一只一只乌伫涂骹，啊，行到外看，啊，树啊顶也有啦，就生只。啊，即卖我一个搬落来只，啊，夭寿太好食啦，哦，我著请人来喂篱笆，诶，啊，较开始在发展者吼。啊，这是春天吼、哦，二月份，伊若换新叶吼，安、哦、尼浅绿色安尼，足清气上安尼水水啊。哦，啊，这生个呢，啊，我就是即马家己咧管理啊。第二年哦，看乌就起个板了。嗯，啊，他也感觉旧年板的遐歹差济，遐歹食，结果就是，唔是，伊乌了差不多爱第八天甲第九天上好食，伊个果酸拢。转做果糖啊！哦，迄阵皮薄阁大粒，安尼插落剥起来好，扒嘴好，做好个。三月份，哈、哦，好 ，OK， 哎，啊，三月份天气阁凉凉啊，哈、哦，啊，阁三月因也做会开，哈、哦，啊，迄阵较欢迎。对啦，啊，盛产是迄个时阵，迄阵就是伊累积几年个养分吼、哦，开春出来好，大家拢像遐超50块个迄个。硬币安尼嘿，啊，一般就拢差10块啦哈。啊，我迄阵开始有咧卖吼，啊，即马人客啊朋友来，我着、哦，今仔日当乌个班乌只，讲嗯要巴拉味，明仔载第二天吼，伊、哦、讲，诶、欸，较有熟起来味，啊，第三天班个讲嗯，迄个讲山竹，啊，我讲啊，有诶，原来介只讲嗯，啊，即个跟葡萄了同款安怎？啊有百香果，无啦，我无咧卖啊。我无用，通好办呐。来啊，食就好啊，好。好 ，OK。你，哦，迄真正很慢很好食。啊，伊这是安怎进市面上无法度讲量产？第一就是讲，它的门槛比较高，伊爱。上少要种7年才会生啦，嘿，一般拢爱差不多8、9年、10年安尼啦。你若袂晓顾，拢差不多9年、10年才会生。就是讲，你个所有的条件拢爱好。屏东，嘿，你塞车我会烦恼，要搞载几车。好啦，这是就是迄个东航的吼，叫我甲种多盆啊，爱安尼规丛，你看。即我拢无甲整理哦，伊自然就发甲安尼水水啊，吼、哦、，OK。
好，啊，即马即有两个品系啊，哈，即个就是咱头拄看这个个系列啊，即马有大粒个、大粒个会出来啊。你看，敢那伊个种子就遮大粒，好，即以后可能伊个三倍大，哈。啊，即我要个咧试种，还没有结果，哈。那有，他翕相来甲咱大家报告，哈。啊，即丛，即丛介趣味啦，哈。即丛就是元老迄阵迄三百丛其中之一啦。诶，应该拢会接到啦。即真正为树头部一直生到尾吼，啊，即个是我的椅子啦吼。即丛原来是三百丛其中一丛。树啊，够奇怪，咱台湾人拢足爱拼世界第一嘞。伊若要来甲我买，就讲，反正啊，你上大丛啊，对几丛，我拢啊，差不多第三丛安尼，我一直看看，啊，就买去啊。即马第一名用买出去吼，咱第二名佫先起第一名，对吧？所以我三百几丛是拢第一名买出去的。哎，啊，若买第一名，价就在我开啊，对吧？哦，所以咱就种无人有，迄阵就干呐，伊三百五十丛仔啊吼，大概有315棵伫我手里。啊，家己还有一个同行的吼，伊全台湾去吹，拢去甲迄大丛买倒来。伊大概找头二十丛，啊，那么我拄啊要开始开园啊，我有敲伊个问讲，我啊恁咧安怎卖？伊讲你算树啊算偌久啊？我讲拄啊咧算啦。伊甲我应一句话吼，我若听啊足艰苦。伊讲啊安尼你算袂起啦？我讲是安怎算袂起？无你嘛开一个计，我参考看嘛。嘿，我一丛拢二三十万啦，我迄阵真啊真贵，啊我是。暗爽在心内，哦，安尼我咧，我冒死啊我，但是我心肝无遐大啦，因为我也毋捌开过园啊，我是为一丛两万块开始卖，卖到开两万也卖，开三万也卖，开五万也卖，十万也卖，拢第一名，伊拢买来上大机啊，到尾我开十五万，迄个使面子来，嗯，手啊遮贵啊，我讲嗯。你西边路，那街仔路西边路一堆呢。啊，你住别庄，即马嘛，介侪拢人起别庄，也无啥物稀罕啊。啊，你若种一丛这吼，种了把它些抱倒，啊，你甲边臭肥无人有啊，伊就互你避落啊。伊讲有影哦，嘿，准先买两丛转去，啊，转去佫随生哦。好，啊，着臭肥甲欢喜甲来，佫买四丛。哦，另外这为头部着生啊。好无，这树这土嘛，根部头拄仔迄拢是伊个分段翕的。啊，甲各位同学报告，这个品种是巴西来，原产巴西。巴西有个安尼，迄一百几年还咧生，哦，所以这树啊有够好个，种百几年还咧生。爱长百几年的，你徛园要甲翕嘛爱用三段式的翕。无翕袂歪，翕袂入袂。哦，安尼，这是徛伫顶缘的，向土家翕的哈。来，你嘛介绍黄金果。是安那个号做黄金果，就是伊的皮是金金啊，佮黄色的，吼、哦，亮亮的。所以，啊，这一丛吼，今这丛差不多，我规个拢种吼，差不多生到三四百粒啦。这是第二代，就是咱甲在农事所去新加坡引进五丛的仔啊，倒来种，啊一丛种伫我朋友的园啊，叫做野外田间试验，啊我甲加几下倒来做保障，啊这就我的保障。迄丛田间试验的迄丛哦，经过两只棵，一年了生2500粒，所以一年呐，你着种一丛得啊，啊咱一日种一丛，你着食袂完啊。就有人搬到厝边隔壁食。或者同款啊。啊，这黄金果吼，介趣味。你带伊个果皮吼，用圆珠笔甲写字，大概三分钟伊氧化了，一字就造出来。啊，这边啊，这是树葡萄。那个，那有咧交男女朋友吼。用这安尼表达心意者哈，
嘿嘿，哦，这今仔金甲发亮，所以莫怪叫做黄金果，哦，名副其实啦哈。诶，闪光灯翕袂安尼，随反光，这一粒头一斤啦。好啦，即马来讲这价值，我即马这是黄金果，因为早期的黄金果头拄啊看讲生两千几粒迄个品种吼，有一个缺点，伊作黏的啦。刀仔切落去，刀仔黏滴滴。啊，即马有开发较新的品种，大粒果较袂黏的吼，咱着甲食这甲改良品种。啊，即个着接有贵啊，你注意看，这节点是一出来了吼，安尼接过了以后，即个生个着变大粒种的，啊，果较袂黏。OK， 啊，即马来介绍三月樱吼，粉红镇榆树，这是学名啦。啊，这一般人拢听拢听无，所以我尾下你甲改做三月樱，也是平地樱花，因为阮伫屏东吼，阮足爱，原来阮南部的人嘛是足爱樱花，啊，拢会去参买，也是去阳明山买栽啊，当来种，啊，有诶买现咧开诶，当来种，看水水，每年开春一半，后年搁开春四分之一，搁过迄年就热死啊，因为屏东足热诶，啊，樱花都惊热，啊，所以毋捌看到讲樱花遮大遮落去，我毋捌啦。我这个我就死了。好啦，这我的，你注意看看，每一朵都五花瓣啊，敢那兰花，哦，这朵朵是兰花，哦，啊，这有光害哦，我这个砍的。这个四月份开要刷迄阵哈，《自由时报》有去搞采访，有刊呐，啊，伊迄天哦，我。报纸看出来，迄天我拄仔伫遮上课，电话两两叫，啊，拢找我找无。即摆去到，好不容易都迄两天哦，阮潮州的分局啦、派出所啦、火车站啊，遐人风落甲，大家拢遐问啊，问讲恁遮潮州有一个种平地樱花伫底？哦，问甲。尾仔我转去，去互因找着，啊，看着花，吼，足欢喜个，大生是足欢喜个，安尼，吼，有够水个，有够水个。要知你遮水，我着毋免顶礼拜去阿里山，也无开遮水，搁外要寒死，伊遐寒到要死，搁开比你遮较歹。哦，啊，你有够歹找，着起码着避免啊。即马看了煞，开始换避免讲，你有够歹找，找你几下工找无？迄阵我手机拢头开伫静音嘛。啊，都拢无讲回。啊，第原来迄个啦，要找我的人哦，找我袂着啦。啊，报纸阁袂点报我的电话啊，所以因着爱四界去派出所问。OK。啊，这开始袂歹，花期又很长，伊这开哦，大概有50天开始写。咱一般的花吼，樱花可能十几天就开始在写。伊这安尼一个吼，啊，这已经开始要下春天到了，伊这绿叶开始咧出啦，吼，所以三月份就是春天啦，春天里，来要注意的讲，唔好买唔着品种，头拄仔我钓的品种是95%以上是拢花，吼，啊，这豆变哈，5%的花啊。我们种唔到，迄高雄遐有一个种唔到伊，然后六分地四个人都拢种，差不多种40-50丛，啊开花就开上安尼，啊拄好我的朋友堪有熟悉啦，伊讲来，我带你来潮州看一下吼，人去开到偌水咧，来一个看，啊遐我都同款，他开无同款，品种买错了吼、哦，所以咱农民第要种农产品。第一个品种要搞对，品种若创唔对吼，你阁用上好的技术啦，还是落上好的肥料，无效，很困难。吼、哦，好啊，这个是伊夏天吼、哦，这个是我移植第二年就已经发生啦，第二年哦。吼、哦，迄、啊那个报纸就是我看这张啦。
报纸刊一张出来做骂人。啊，你现场咧看，较会震撼。好，啊、来讲红龙果，这个我呐，我认为全世界上好种的两个水果之一，就是这個。好啊，你看我的果园拢草啊，拢真济吼。其实作者农民的观念唔对，就讲伊认为草啊会来抢肥料，其实唔是啦，伊食这個，迄、那个草啊拢是差不多一年生的草本植物嘛，伊一年后嘛是四季嘛是化作肥料嘛是落地生根嘛哈，恢复伫这个土壤内底，没有跑掉了，好、哦，所以唔好看到草啊，但是草啊就是讲。你要甲小可控制，讲卖许影响我们走路哈，也是要做工课的时间。好，啊，这开暗时啊开，伊看迄个昙花一现吼，同款，伊拢暗时啊开，暗时啊到八点开，到明仔载八点开始下。啊，这个花会当食哦，这个做。紫蕾啊，边啊，即叫做熊蕾。伊即个花吼、哦，规律会使食，就是你甲切幼幼，煮蛋花汤，像个康健同款。伊有足济植物性的胶质，你免阁啥物落啥物太白粉、番薯粉拢唔免。吼、哦，或者近排就讲，伊即个授粉管是即个啦。伊即个花粉啊落落，你有看，即已经有落一寡粉掉伫遮有啊。你若授粉完全足够了呗，啊，这拄啊第含苞拄啊开始的时啦吼。啊，红龙果干那就是缺点，就是伊只刺，这刺子这吼，较会伤到咱的手，啊，所以爱挂穿较厚的衫吼、啊。那么红龙果一般拢认为伊是沙漠植物，其实唔是哈。啊伊是这个热带的这个丛林的植物。伫越南战争吼，美军去拍越共的时，因为越共拢拍游击战，拢丛林战嘛。啊，因有地形的优势，所以美军拍了拢死伤惨重。所以美军尾啊发明这个落叶剂，哦，除草剂迄款落叶剂去喷洒。森林，好些森林的叶拢裂掉光，安尼一定看到月光伫对咧走，伫对咧移防啊。但是战后，就这个红龙果吼，可能救了因越南真侪人的命，因为伊足够生果的嘛。伊一年伫阮屏东一年生十一摆，伊十五天就开一片花，十五天开一片花。啊！你咱台湾的水果找几个讲一年生一摆，所以恁母营养这拢一年一摆较济嘛。啊，恁母是会当控制比两摆，但是你若山啊，也是营养，也是乃至你若处理无好势，你今年就欠收了，啊，就爱阁等明年啊，啊，这唔免啊。哦，所以伫落叶季铺料。最先恢复生机的就是这个树啊，水开花，花也这样吃。那当然是要等有果吃较好吃啦。啊，但是那咧枵的时候，花嘛先打来煮来吃。哦，迄就是安尼，越共迄阵越南哈、哦、救了真侪人来。我唔捌自由啊，我种的水果我要吃的，我想我要卖人要吃的吼。哦咱家己都不爱食药，咱哪会搁甲喷药啊？啊，欸，来，我甲你讲，这个红龙果吼，上惊安怎呢？伊这花开了，开始结果了吼，你得爱一般的农民是爱用网啊套起来，还是用纸篓啊包起来？上惊就拢惊果蝇啊，果蝇啊叮落吼。伊就你即马红了，慢了没有虫，你搁甲下两工吼，伊伫内底就腐化变虫。啊，都市人吼、哦、看到虫就叽叽叫啊。所以早前我有听一句话讲，农民讲的，
我台北人哦，身体有够用的。我药啊，甲厝较重，伊嘛食去，不要紧。啊，农民拢家己留一股吼，种家己要食。啊，迄拢全糖，食较一空一空。啊，都市人呐，看迄菜叶啊，一空一空，伊就不爱家己买啊，讲啊，你种了歹。哦，啊，所以变到爱厝药厝较重的。啊，恁都爱食水的菜，但是恁无要顾家己健康啊，你干呐要食水的？无要食无农药的嘛。当然，最近这几年，哈有机、生机饮食已经改变足多人的观念嘛，吼、哦。真侪人像迄个什么妇女团体，因拢含迄慈心啊，还是啥个哇 MOA 哈、哦，因只系统，只系拢有咧配合，吼、哦，有咧检测只个农药残留问题。台湾诶人每一个平均啦，吼、哦，一年用9公斤的农药啦。这个原来世界原来排头几名的，哎，大家拢咧食毒啦，啊，所以莫怪西游记的啦，癌症的一堆嘛，病院欠起了，病床都不够用，尤其拢从迄种中国人占条条，哦，咱台湾人要去大困难，恁若无关系吼，有关系就没关系啦哈，那、啊、没关系你就在这个急诊室遐等。来广告一下，来树木移植，这个树啊上歹刷的，我个人认为樟科植物上歹刷，樟啊刷做够死的哈，啊这个就是樟科的，这个或者台湾特有种的阿里山十叶肉桂，食野外的肉桂，咱一般的肉桂粉哈、啊，肉桂棒，啊是中药的药引，就是拢用肉桂。那么，因后壁人来啉咖啡，做爱淋肉桂粉，吼、哦，啊肉桂棒，吼、哦，来淋。但是因迄拢是中国啦，还是其他国家拢出伊个树皮，对无？但是咱这是干那挽伊个叶来食，就足好啊。啊，挽伊个叶来蒸料，会当做肉桂露。啊，肉桂露呐，一滴，咱个咖啡一杯一滴就足香啊。伊毋好下伤济，下伤济煞规个拢落过味，伊会甲咖啡香压着压过啊。那么要移植，就是爱先甲边啊只个树根断掉啊。这已经算第二次啊，阮这原底拢有留细条根伫外口个，这第二次已经要挖出去啊，我拄啊甲掀开啊。正常都安尼，爱留一条根去外口，互伊宿醉食，因为你把90%的根都挖断了嘛，剩下底部还有留一根在外面，这就跟他讲，咱哦，拍者啊，拍者，唔巴多，啊不拜托你来姐姐，这位袂歹，好安尼啊，啊摄影师讲，因为这下直播吼、哦，啊叫我徛遮看图片较会对，迄爱直播出去。那么，即个敢若讲，咱的嘴向天哦，天到剩留一旁啦，创一束光出去外口啉水啦，哦，安尼恁的印象就知影啦哈。有啦，有先吸管出去啦吼。OK， 啊，这个另外就是讲，你若甲断，这要两段式的断根哈、哦，你甲边啊挖掉。但是乌浅浅啊，尔，这个乌一半尔，无像头拄乌啊深。哦，你看这还佫有根走出外口有无？那么这个土条，你有感觉这较干，啊外口土澹澹，就是伊已经把遮拢疏干去啊。所以咱来用这个微喷罐，只要有一空会喷水出来好食。哦，这配合电脑的自动喷罐系统来管理啊。啊，这赶快这张是人买去啊哈，一般。当人来买，伊拢会做记号啦，这伊做记号。OK， 好，啊、你若拄到土壤较松软的，沙石啊地有无？无啊多土条结归完的，你若断根边啊，就爱加用胶布，甲封起来，卖许散的。无你有只风若吹，树大招风嘛，树啊咧摇的是这个土条会破去，
移植树木上真惊，迄个土条破的，迄、那个死亡率会加真高。好，啊，这就是挖好包装，用胶布封起来，准备吊车要来吊走哈、哦。这个原来同款，就是讲伊个土条化化松松，所以爱用胶布甲封起来，较袂破去。好，啊，这另外一个移植的方式就讲，伊个这个用乌网啊包起来。伊即马吊起到伊个园啊，伊个迄个卖场个时，伊会当往那挖一个浅浅个窟窿，甲落来，啊土甲盖起。等若有人买，啊，比如讲一礼拜后人来买，佮背后开，免佮重新包装一届，就会当吊走。啊 ，OK。啊，即一个另外一个人个要求就讲，即树啊大丛咧刷真好死，愈大丛愈歹刷。哦，就敢若讲。愈细丛，迄种敢若囡仔，伊个愈合能力足好个嘛。啊，愈大丛就较老个吼，算愈合较歹吼，所以就爱事先断根了，爱佫甲顶管节切掉。因为你甲根断掉了，伊无遐济水通送去予遐济原地树叶嘛。吼，啊，所以爱用这个方式。啊，等伊哎有看到佫发新叶出来，表示讲哎有活啊。吼，哎差不多一个月后啊。啊，就一定搁下骹只挖开，吊车来就当吊走哈。哦，就像安尼吊车来当吊走啊哈。我即样呐，挖等伫边啊吊车要来吊来传尾哈。啊，另外拢用胶膜，胶膜一个好处就是保湿啊。原来当保湿的迄个土条内底水分较袂蒸散遐紧。OK， 来病虫害。好，这个朋友好不容易摕一个新的品种的山啊吼，讲叫做桂花啦，啊好不容易接挂哦，你发甲接长啊，去予迄个正心堂，安尼为只个种个正派吼，啊这同款嘛是正心堂加这新的，伊拢爱种伫个较新叶吼。啊！你规个拢呆的嘛？所有，差不多所有新药拢要正派。我都袂爱取药啊。好嘞，啊！你来看这个是迄个三月因迄个正心堂种的结果。啊！这一空一空拢做细空的哦。像迄个牙签的空，哦。哦，你安尼比较都看得出来，哦，比分个。大概二十分之一，啊、哦，但是细只崩细只，哦，也差不多像狗遐安尼俩，哦，啊，这里我手链，这天鸟啊，这个头拄仔迄空就是天鸟的幼虫长的，足厉害，这差不多狗遐较大只俩，啊，这是我这个三月因的树干又长到这只空，啊，我这个。注射局部治疗，因为我那边那大片哦，你讲叫我拢全面喷药哦，我看我都先倒离啊，哦，我都今仔无徛伫遮上课啊。有啊，这阵有救我、哦，等下互你看。你看头拄仔。像狗也遐细只，伊有栽条，甲这大虫啊，遮大虫来整死，吼、哦，所以不要看小昆虫哈、哦。好，风灾，这虫就是我头拄啊，甲注射迄虫救我。啊，风灾要来，919，哦，八八风灾，去年换，今年八八风灾，去年是919，迄个，唔知叫啥物名，袂记啊，我刚才会记9月19号，我记较清楚。我想讲，伊会为这个 Y 字形才会裂开，结果天不从人愿，风台来为这个凹断去。无猜我辛辛苦苦用腿爬起去，甲个拔好，袂好裂去。吼、哦，但是今年已经佫发较足茂盛啊，所以三叶樱有足够好处。伊夏天可以遮凉吼、哦，啊冬天伊叶啊落了了，吼、哦，啊连咪就开花啊，啊这是迄、那个。有一种红胎烧个 哦全倒，因为保龄球抓一个，
啊，这规个本来做茂盛的叶啊，叶扫甲清去清去。但是无要紧，只要树头若栽吼，唔惊树尾做风台，吼、哦，这无偌久伊就搁发甲做茂盛的啊。啊，咱台湾就是一年平均吼，拢爱差不多三个风台之外。那么台湾人我来训练家讲，作论命吼、哦，所以台湾人这个坚韧的生命力吼，我来和世界的人我来刮目相看，就是咱拢有不只有风台，咱得甲咱操练磨练哈。啊，这我遐自然生态袂歹，我遐后迄个夜鹭啦，吼、哦，啊这白鹭鸶啦，我定要夜鹭惊着，因为夜鹭足大只嘛。啊！伊要飞走以前，迄、那个树仔甲你扒落屁屁叫啦，啊，佫会呱呱呱安尼，不是许惊着。哦、啊，这我呐，八八风灾连隔壁椰子树啊，倒到我这边来，倒过来吼，这边算我的啊。嘿嘿，有哦，甲放开七只，嗯，佫袂歹只，嗯。这样的风台扫架哦，好，来讲这些工具，来，今麦这工具我原来有摆伫遐啦，啊，大家看图片可能看较有啦哈，这个就剪刀啦哈，拢咧加手啊，啊，这个是你若要接材啊，要插材啊用的，一个特殊工具，等下我甲示范啦哈，啊，这三用刀、后刀啊、后锯啊、后锹，啊这。正班的切接刀，若要接材用这個，这是电器胶布。那么这个是石蜡胶木，这是较新的，最近这十几年来吼，新的接布，较早是拢用电话布。我这头拄仔咧讲的这个喷头的，啊，这两个喷头的拢十五米的，这四个拢十五米的，但是因那边吼，较无昆虫的问题。咱台湾因为热带吼，也是亚热带的关系，所以昆虫真多。伊这个有一款蜘蛛吼，伊即马咧喷咯，伊当作这是一个伊的食物啊，伊要甲掠。伊即马就趁你点点的时，伊就用蜘蛛丝甲你包起来。啊，即马咱电脑时间到开始喷，哇，叫包掉，煞袂死啊，煞拢喷固定，即个喷伫迄个位遐做水灾，剩的拢旱灾，迄、那个。喷遐，遐做水灾，剩个拢旱灾。啊，所以阮就甲反映讲，看你遐想一个布，即卖伊阵甲咧做一个防虫帽，哦，即种防虫帽，就是讲伊咧喷，伊若喷压力来时，伊阵跳起来。啊，若喷了十五，比如十五分钟到啊，结束，无压力伊就盖起来啊，就把那个齿轮，伊即靠齿轮带动咧回旋的嘛，安尼就解决那个。蜘蛛的问题哈，啊，这自动灌溉一个电脑微电脑系统，我无该掀开落去翕啦哈，连讲我该掀开翕 ，OK， 啊，这接枝哈，头多用石蜡胶木吼，迄白迄个包起来，但是你这边啊要用电器胶布封起来，因为伊这山啊吼，伊咧大足紧的。啊！你迄接点了无盖稳固的时吼，你若无用这个电器胶布甲保护开吼，伊这要裂开个无？这个我是甲调光搞开，翕无大家看的。这接点伫遮嘛，这足脆弱的，那起一个较大风，伊会为只裂开个洞吼。好啊，这接尾爱注意一点就是讲，这原来宝藏所发的，这是较歹品种，咱无爱的嘛。所以这个要把它去除掉，哦，啊留这个继续大以后，这个就是生较好的品种的山啊，哈、哦、，OK， 啊，这你若拄开始哦，基础无遐好哦，上好一尾甲接两个至三个，你看我接这两个，这个无过，好不好？这个有过就发这个新的出来，啊、哦，这个就失败，哈、哦，啊，你若讲认为你的功夫得50%的技术呢，哈、哦，你甲。一位个包，个接两个嘛哈，一二，
这个若无过，无嘛，这个会过对吧？哦，迄比例就较悬了嘛，吼、哦。好来，即嘛这木西瓜、树西瓜，好多爱树葡萄，这树西瓜，嘿嘿，啊，因为大概都拢这个时阵生到安尼，啊，咧等伊成熟时，风台来就甲你收伊啊。所以今年阁生吼，今生阁生三粒伫树顶，我咧等伊成熟，要食看好食。这我有签字伫遮啊，这粒我的啊。好啊，这树西瓜的花，啊，这炮弹莲雾，哦，有点像炮弹哈、哦。OK， 啊，乌加乌豆王，啊、哦、，OK， 这。讲给咱台湾的农民，我来算介绍研究，介绍乌白病。好、哦，这就是外行啊，迄、那个印尼的农业一个杂志哈，伊、哦、的总编辑啊，带伊两个记者来我要搞采访哈。这后边这一张一张这种树葡萄，啊、哦、这山啊哈，啊、哦、这伊连外两个印尼的记者哈。哦哦，啊，这芳树啊，因为我也较无咧吹啊，所以野芳也真济啊，我不时要定着，拢定着较知影讲哦，这有芳树。啊，这早期吼、哦，我会记我做囡仔，芳树足济吼，这嘛是我的营养的来源啊。我身躯往哪看，有一寡吧是这个蜂蛹。来，这全台湾可能敢若阮遐有尔，潮州的散训中心，伫个路边啊，因若咧跳伞是拢会交通管制啊，啊所以全台湾可能拄好敢若即个所在有即个交通号志，吼、哦，好，好啊，啊这旧年啊，啊今年就已经拆掉伊啊，所以。不得过去吧，因为伊可能吼，我咧甲看吼，伊这个工为了无啥成啦，敢若会像一个骷髅头安尼，啊可能往反应尾也准拆掉款，啊这特训因即马有连装备一起放下来。我遐鸟鼠啊足济啊，有鸟鼠啊，就有蛇，吼、哦，这一定的，因为这一个食物链嘛，吼、哦。哦，啊，这足毒的哦，这拄啊伫我公寮的门口，我知影讲早晚我会拄到伊，我事先设下陷阱，先甲抓起来，啊，无伊若你嘛感觉困我，哎，这佫惊走神经毒的吼。哦又加着拢起爱困，啊你若继续困着，就不起来了，好、哦，我就没有在这里了。啊，这个较趣味啊，我一过要开门哦，开这个控制箱，嗯，我逐天开着拢会开，今仔才开袂开，夭寿一只蛇甲我徛伫遮，我当然变袂开啊，我家在即只无毒个哈，好，好、哦，这你看。这蜥蜴，啊，食一只蚱蜢啊，迄个蝗虫吼，啊，这只唔知啥物东东，这哪只有昆虫系，这哪有昆虫系会较甲我指导一下，吼、哦，啊，这嘛虫，这敢那风之谷，宫崎骏的风之谷迄只。啊，这白鹭鸶，这我隔壁很。啊，这日本的红漆木，哦，红甲真水。啊，伊的叶啊，唔是绿色的呢，伊的叶啊是，哦，较深咖啡色安尼。好、哦，好，感谢。啊，即马，哇，时间到呢。若有兴趣的下课啦吼、哦，我在这接材啊，互恁看。哦，好 ，OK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
立正，起来，休困十分钟。